11号台风轩莱诺呢是逐渐的逼近台湾，那么暴风圈呢也会越来越大。目前记者人在的位置呢就在阳明山上，这里是冷水坑游客服务中心哦。那我可以看到，其实呢这山上呢已经开始起浓雾了，那风呢也是一阵一阵风，非常的大。那我呢就在刚刚的时候，其实还是有看到，因为没有停止上班上课，所以还是有一些公车呢会有开上山来，载着一些游客还有登山客来到这边来爬山。尽管是台风天呢，但是还是有一些游客呢不畏风雨呢，还是坚持要来这里登山。来听一下稍早的访问。雨鞋通通在里面了。哦，你都已经准备好了？对啊，对啊，我知道啊，我天天来的。哦，天天来，那就算台风天也不畏风雨，也不怕等一下下雨就对。不会，因为阳明山的这个已经接近雨季了啦。好了，可以听到呢，刚刚的游客说呢，他们是提早的先上来的阳明山这边来爬山登山哦，就是怕晚一点呢会有一些这个台风如果越来越大的话，会有一些风雨以及浓雾会看不到。不过呢，他们也是有先做好了一些准备，像是带了雨衣、雨伞等等的而且呢是做好了要提早下山的准备哦。那目前呢，在阳明山上这边刚刚看到的资料，有关于安布的最大阵风呢是来到了最大有8级。那也提醒民众，如果台风天的话，尽量不要外出。那必须外出的话，也尽量不要到山区来，是相当危险的。那么是以上现场最新主播。我是方燕迪，主播工作让我学习倾听所有人的意见，也要保留自己的判断。也许我们无法踏遍所有土地，但能从新闻里看尽每一道风景。我是方燕迪，请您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